现在是12:53，完成了妆化。昨天录得很晚，最后全部弄完。5点睡觉，现在嗓子很哑，去录时光音乐会最后一期，气泡音。你今天睡得好吗？包你个头啊！谁能想到一个歌手的戏腔可以这么绝呢？今天我们就来看看周深七大绝美戏腔名场面，一开口即惊艳四座，每一首都堪称网红教科书级别。第一首《兰亭序》，周杰伦的《兰亭序》。哦，因为里面有一段是、这个，因为里面有一段是“不管风月”，就很适合你。兰亭序现场感惊艳，独有的周氏唱腔刚柔并济，搭配戏腔完美融合在声音里，把国风的典雅展现得淋漓尽致。第二首《光亮》。现场太有感染力了，歌声穿透力十足，唱出了一种磅礴的气势，整个人如同歌迷一样在舞台上闪闪发光。而当戏腔出来时，让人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没有任何修音，却十分的惊艳。这大概就是被天使吻过的嗓子吧。第三首《画卷》。我愿将你画卷上。画卷搭配戏腔，词曲皆美，令人回味。这首歌还获得了央视的大力赞赏。周深一袭唐朝白衣少年打扮，头戴帽子，手持画卷踏歌而来，好似从画卷中穿越了千年。他空灵的嗓音搭配绝美的戏腔，将这首歌完美演绎。第四首《黄梅戏》。听过周深的歌吗？听过。他这声音真的是没办法，谁也比不了。为救周深只会唱歌吗？不，他的黄梅戏功底也是深不可测，唱起黄梅戏来翩若惊鸿。第五首《算你狠》。你真的为什么歌中融入多种元素，多种唱腔任意切换，结尾时用精致霸气收场，震撼全网，把算你狠三个字诠释得淋漓尽致。第六首《林商与伊曲》。
珊为周深写的词，一曲《云裳羽衣曲》，戏腔一出太惊艳了。第七首《铡美案》。京剧演唱《铡美案》，正气凛然，嗓音颠覆自我，拿捏到位。周深有着自己独特的嗓音，干净空灵，如同天籁。在纷扰的社会中，他的歌声就如同一股清流。如今的他受到了很多粉丝的喜爱，听他的歌声让我们内心可以变得很安静。他真的是一个在认真唱歌的音乐人。要唱的接下来是两首串烧，一首是独白，还有一首是我非常喜欢的，应该有人听过，可能有人没有听过的一首叫鸢尾花。你们听过吗？听过。好好，你们每首都听过。好好好，那希望你们喜欢独白和鸢尾花。对，老师我耳机有混响，再给我一下。好，我是抒情歌手啊。是亲密的这一把，不是一下，成长过后的罂粟花，为你而结空我那。Show